我们准备把这辆车改装成旅居车，一家三口环游中国。这2天花了一点功夫，加装了驻车采暖，这就是采暖安装的位置。到时候出风口做个转接的。车上也给它加装了一个商务座椅，这边是可以放倒的。到时候两边放下来，做个抽拉床。现在看看我们采暖底盘是装在哪里了吧？这边是一个抽油泵，排气孔，这边的孔位不是很好对，主要是底盘不是很高，能要钻进去还是比较费事的。我们来看看油箱装在哪里了，我是把它装在机箱盖上的，那装在这个位置上，这边弄了一个角码给它固定一下，还是比较结实的。这样的话，到时候加柴油还是比较方便。这边接了一根管子通到采暖上面去的。为什么要把柴油油箱装在引擎盖下面？主要考虑到它一个安全性，因为柴油桶如果放在车内的话，它异味会比较大。大家可能也不知道，我是一家3口带着小孩出去游玩的，有异味的话会非常影响晚上睡眠的一个状态。所以的话，就是在保证安全的情况下，把油箱放在引擎盖下面的。接下来就测试一下采暖吧。我们现在给它开机，这个采暖是12伏的。现在已经接在负电瓶上了，我们现在把它打开。开机。在开机过程当中，它是需要预热的，预热完成，它开始抽油泵，开始打油，开始点火。我们现在等一下。现在油泵已经开始上油了，开始工作了，已经开始有出风了。现在还是冷风。已经有热风出来了，这个1档的风非常大。等它燃烧比较充分，它这个采暖温度达到的时候，它风量会小一点。这燃烧室应该已经开始在燃烧了。那现在已经有热风出来了。还有这个出风口肯定是不能对着这个负电瓶来吹的，到时候弄个转接口，让它这样直接往这中间吹，这样的话整个车内的温度提升的会比较快一点。我们去看看底盘下面的一个工作状况吧。这油泵已经开始在工作了。这个油管只能这样，因为放在底盘下面，所以说没办法做得太高，因为它这个油泵一定要做45度的斜角上去，它这样的话气泡才能尽快排出。采暖里面有气泡，它是不能燃烧的。主要是就是这个采暖的油路以及油泵安装比较费时间的。我昨天在第一次安装的时候，因为油泵它的角度没有达到45度，导致它的气泡无法排出，所以一直点火失败。后来又调整了很多次，现在终于能点火成功了，而且每次一点就着。这样的话就是在旅途当中减少不必要的麻烦了。我来说一下对车一个简单的改装思路吧。这是一个可以翻折的商务座椅，把它翻下来就是一个纯平的状态。现在座椅已经给它放平了，这高度正好是65公分不到。后面做一个后横置床，这边做一个抽拉岛台，正好到这个地方，跟它对平。这床的一个宽度是1.5米，长度是1.75米，这样的话一家3口是可以睡得下的。然后这边底座的话，我没有给它做滑轨，我想把这个直接固定住呢，做一个储物空间。因为副驾驶这一块做了一个房车专用座椅，它可以向后翻折的，可以形成一个卡座。这样的话，就车内的活动范围会比较大，非常的宽敞，小孩可以在里面跑来跑去，
而且这边是非常的宽，这边是大概有1米的宽度。这底下不做滑轨的还有一个最主要的原因就是，我们平常不睡觉的时候就把这个座椅翻起来，把它都翻起，我们可以坐在这边，非常的宽敞。对面坐的柜子也是踢不到的。这样的话，小朋友在这里面可以玩耍，可以从这边嘟嘟嘟嘟走到前面去，再从前面跑到这边来，可以坐在上面玩，可以在下面可以玩玩具。我们在赶路的时候，小静他们也可以坐到后面，非常的舒服，坐到后面很宽敞，可以看看外面的风景，里面的风景看看，不遮挡视线的，非常的宽广。当然了，这边还是需要做个柜子的，到时候做点柜子，做个操作台，然后这边推拉门这边的话延伸出来做一个洗手台，这样的话基本上就差不多完善了。最后的话就可以车的两边做一下包边，做一些收工的工作。电路和水路的话最后再安装，因为到时候柜子装好的话就是可以打孔，可以有具体的安装地方。现在没有挂点，先这样改装完成吧。后续在路上也会碰到很多突发情况，再做相应的调整。我觉得这样是最好的，因为每个人的出行的习惯以及他的生活习惯都是不一样的，找到最适合自己的方法才是最好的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